这里给大家介绍一下那个我们的6300iR， 它的测试范围是从200到2500纳米。它配了一个15000瓦的调度电源，内部还集成了一个60伏5安的直流电源。我们现在呢测了一个标准灯的数据，它可以测光通量和一些色度参数，还有每个波段从200到2500米500纳米的每个波段的它的辐射通量和总光功率。它主要是测一些点钨灯管和一些卤素灯加热管和一些应用在这个2500纳米范围以内的这种行业和应用。然后呢，这是我们测的一个光源。